译者杨绵杰台北报道。根据儿福联盟统计，目前全台还有近百名失踪儿少，家庭承受着极大煎熬。不过也有重逢案例，张妈妈的女儿小雅3岁半就失踪，直到7年后终于被寻获，与父母及兄弟姐妹团圆。她呼吁所有孩子失踪的家属不要放弃希望。儿福联盟表示，过去台湾社会还在发展阶段时，儿少失踪原因以父母疏忽而被抱走为大宗。近年来失踪原因趋向多元，包括父母疏忽、自愿性离家或被引诱离家的。资料指出，从1992年成立至今，接获1952起失踪儿少协寻案件，已经寻获1685名失踪儿，寻获率超过86%。儿福联盟在今失踪儿少协寻服务25周年感恩活动中，邀请一对分离7年的母女现身分享。时间回到1996年，那年小雅才3岁半，和一群孩子在四合院门口玩，突然有一个孩子说小雅被别人抱上车，张爸爸和朋友冲出来时，小雅已不见踪影。此后张爸爸及张妈妈透过各种管道疯狂寻找，也找上儿福联盟，直到2005年在民众提供情报表示有疑似小雅的孩子，社工经过3个月调查，并且安排双方进行 DNA 比对，张爸爸与张妈妈才如愿找回小雅，此时已经距离失踪日7年之久。不过寻获后还面临双方的适应问题，在儿福联盟协助之下，陪伴小雅及张家成员进行新生活调整，慢慢一家人的相处才步上轨道。现在小雅已经是亭亭玉立的大学生，她今天出席活动始终紧紧挽着妈妈的手。儿福联盟失踪儿少资料管理中心主任林武雄说，小雅当时是被一对夫妇随机抱走的，夫妇自己抚养小雅，儿盟接获民众通报后开始深入了解，并且与该对夫妇接洽联系，经过一段不短时间的安排，以不剧烈改变使彼此受伤为原则，终于把小雅带回家，而该对夫妇也已负起法律上的责任。小雅谈起当年失踪的经过，由于年龄太小已无法描述，她较有印象是大约10岁时，有人告诉她她其实有自己的父母，然后带她去医院抽血，就这样找到自己的亲生父母、姐姐、弟弟，她非常开心，也很珍惜家庭现在带给她满满的爱。张妈妈说，当年小雅失踪时真的非常煎熬，7年的失踪期间全家都很煎熬，但是并持一个不放弃的信念，后来如愿找到小雅，真的非常开心。她也呼吁目前家中还有失踪儿少的家属们千万不要放弃希望。